比钱更重要的是你的心。 阿契，你愿意跟着我吗？此生愿为公子倾其所有，至死不渝。莫叫我公子，叫我臣。阿契，从此以后，你便是我的人了。我不是已经……我这是在何处？ 做出这寻死觅活的事儿，来，把药喝了。快点，怎么，还想我喂你吗？快把药喝了。药没死，那还喝药？真是浪费我府中的药材。我一直都想不通，究竟太后是怎么选的人，为什么会选你？ 去当武王妃呢？哦，我听说呀，那武王爷蠢笨愚昧，智力都不及常人。若不是这样，怎么会轮到你这贱人？你倒是应该好好谢谢你那早死的娘亲，保佑你能当上王妃。我要嫁何人，岂是你能做主的？冷凝，住手！ 大逆不道，置亲姐妹都想伤害。昨日我不是落入水中，意识还没有完全清醒，今日他就对我言语相加，想要打骂于我。作为至亲姐妹，就可以对我任打任骂吗？你怎么跟兄长说话呢？是我让双灵过来帮你的，你给我记住！ 将军之女，哎，这冷将军嫁女儿，排场还不如咱老百姓呢。这你就有所不知了。据说这冷小姐生母是个青楼女子，而且啊，这嫁的还是那个傻子王爷。原来这冷离的命运也是与我一样的不堪啊。 小姐，快过去。
不是的，我是听府中下人说，成亲后的男女要有肌肤之亲才可。你若是不喜欢，我以后不做便是了，你别生气嘛。还来？刚才确实是我鲁莽了，只是我身有染疾，不想传染给你而已。我知道你不愿意嫁给我，我不受父皇宠爱，相貌平常，又胆小懦弱。你若是心有不悦，你说出来便是，我不会强迫你的。我嫁你是自愿的，以后我便是你的王妃了。你饿不饿？我们府上的师傅做的绿豆糕特别好吃，我去给你拿点。你要不要来一块儿？你叫什么？我叫贺连轩。我知道你叫冷离，是冷少将军的女儿。我。中开花温柔似缠绵，万千柔肠对错难分辨，相思如